上周从周一开始啊，上海的天气呢就阴阴雨雨，没出过太阳。直到上周末，大伙儿才恍然大悟，不怪天公不作美，只怪雨神萧敬腾来开唱呀。对于自己雨神的称号，萧敬腾是这样评价的。时间管时间。这个老梗果然屡试不爽。11月7号，萧敬腾旗舰版演唱会重返上海，一场小雨如期而至。期待下雨的话，从来没有这么期待过，就是因为他的演唱会。演唱会之前，不管你是帅帅的还是美美的，披上雨披都是必须的。更有资深歌迷经验老道有备而来。我只带雨伞，因为知道这个雨衣会发，所以就只带了雨伞。早已习惯在雨中开唱的萧敬腾一亮相就卖力献唱，偏偏舞台还设置了伸展台，一组劲歌连唱之后，换了一身衣服的萧敬腾戴上礼帽给自己挡挡雨。幸好那个雨还没有下下来，你们知道今天下了好几次雨，我也跟他沟通了好几次。还好这场雨只是淅淅沥沥的下了一阵。来看萧敬腾的演唱会，果然还是小雨跟好歌才最配哦。我说我的小姑娘，我可以为你改变，只要你愿意给我全部的时间，不浪费你的爱，你的美。新闻在线，上海采访报道。